各位现场的贵宾、各位媒体朋友们，大家好，大家午安，欢迎大家莅临台北时装周 2022 Autumn Winter New Breed 新生代品牌秀的发表会现场。我是主持人 Ruby 刘心如，非常荣幸再次见到大家。 今天的这一场活动是文化部作为新秀人才培育计划三部曲当中的其中一环，也是继校际展演 Young Talent 新鲜秀之后，共甄选出了四位非常具有创意而且是极具有个人风格跟潜力的新锐设计师们，在这其中又包含了去年新生秀当中的廖家平 by.JarPingLiao 和魏子渊 WEI.TZU-YUAN。 以及2021年时装设计新人奖最佳商业潜力奖得主的赖明浩，Horse Light，同时还有入围2020时装设计新人奖的余信义，新EU。以上这四位新锐设计师今天将会为各位带来一场别出心裁的时装动态秀，敬请期待。 而且相信我们也会一起的见证他们的成长茁壮，希望之后在更多更厉害的伸展台还有舞台上面都可以见到他们发光发热。那么在活动开始之前，今天也要为各位介绍重量级的与会贵宾，稍后也请贵宾可以挥挥手和大家致意好吗？ 在活动一开始，要为各位介绍到的是台北时装周的大家长——文化部的李连轸理事长，欢迎理事长。司长好，以及文化部文创发展司陈之仪副司长，司长好。同时欢迎高雄市政府青年局张怡理局长，局长好。 当然，还有每一次绝对不缺席演艺圈当中最挺新锐设计师的焦哥黄子佼，谢谢焦哥，每一次出席 EQ 都是非常高，谢谢焦哥，非常感谢各位贵宾今天特别前来支持我们的 New Breed 新生代品牌秀。那么在活动的开始，我现在就要把时间交给这次台北时装周的大家长，也就是李司长，要为我们上台说几句话，欢迎司长。 张局长以及焦哥以及在座所有的贵宾，大家早安，大家好。好。我常常说，时尚是一个文化艺术的创作，但是其实也是一个文化的产业。那我想我们大家要共同做的事情大概有三件事情，我也跟大家分享。 第一个就是我们应该给我们的设计师最大的支持，因为设计师本身其实都是有熊熊的创作欲望，在熊熊的创作欲望之后，他们会有特殊的形式、特殊的内容的创作，那我们其实就是支持设计师这些熊熊的创作欲望，把它化成。 一幅一幅的作品，我常说，其实设计师设计出来一幅的衣服，其实就是一个移动的一幅画。那第二件事情，我们大家也知道，时尚产业也是一个产业，那不管它是一个小众的市场或大众的市场，它都有很多的产业链，包括从设计、制作。 通路行销，那我们文化部能做的大概就是说，在补助投融资方面给予最大的鼓励。最后一个大概就是大家，因为台北时装周其实建立一个平台，那之后我们在高雄建立一个南方时尚新势力，在台南建立一个潮台。 其实所有的目标都是透过这个大平台或是中小平台，希望使得我们的全体民众对于美学的教育、对美学的整体的素养都提升。
但是在这些最终的都是希望大家因为在这个大平台跟中平台里面，大家逐渐喜欢我们的设计师，喜欢我们的台湾的美学。那今天四个New Breed 其实走的这一条路，不管是文化艺术的设计或是时尚的设计，整条路都是很艰辛的。我希望大家在台北时装周之后，能够对台湾的时尚的设计的商品，包括我们设计师的衣服，多多鼓励至少在自己的整个衣柜里面，至少要有一套 AW 跟一套 SS 的衣物，好不好？好，谢谢大家。谢谢李司长的鼓励，谢谢，也是最直接的行动来支持。那我想这一次的活动其实也就是完整了这个新秀整个的计划，所以这一次也提供给新锐设计师们一个非常完整的舞台，让他们可以好好的来呈现自己最专业的作品。接下来的时间，我就要邀请大家，我们一起来欣赏这一次2022 Autumn Winter New Breed 新生代品牌秀，请看。
Thank you.
Thank you.
谢谢，同时要欢迎到文化部文创发展司陈之仪副司长，欢迎。当然也邀请到高雄市政府青年局张怡礼局长，也欢迎局长，我们可以一起来拍下一张圆满的大合照，谢谢。 那么，请大家可以把口罩先拿掉，谢谢。来邀请长官，还有我们的四位新锐设计师，以及他们最精彩的作品，一起看向正前方。我们先让所有的媒体朋友，还有官方的摄影师，都可以捕捉到照片，好吗？谢谢。 具有个人特色、独特风格的作品，我们左方有好多摄影机，是不是也可以请长官还有四位设计师可以看向左方？谢谢。好的，非常感谢长官，也可以请长官先回座休息，也谢谢四位新锐设计师，当然也要谢谢带来这么精彩作品、精湛演出的模特儿们，非常感谢大家，谢谢。 这边也非常谢谢大家的莅临，刚才大家都看到了很多很精彩的作品，也如同李司长跟大家所宣布的，希望大家都可以用实质的行动来多多支持这一次的 New Breed，在大家的衣柜里面也都可以收藏这一次很精彩的作品。那么我们这一次的活动就在这边圆满的告了一个段落，非常谢谢大家今天的莅临以及参与。 希望我们之后都会看到更多、更精彩、更精湛的作品。非常感谢大家，谢谢。